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熊。盘龙古道一趟已经回来了，现在是在范哥的修车店，然后厂家的配件也正好也到了。现在我刚刚把摩托车骑到这边来，然后给它换配件。这一趟环塔之行，确实验证了这摩托车的性能啊，基本上没啥问题，不是基本上是压根就没问题，该怎么骑怎么骑，就是中间半路上缺了一次油。别的也没啥，缺油是我自己的问题嘛。车子的话，质量上目前是没啥问题，但是我那个车子的发动机里面是进过泥沙的，进过水的，所以机油机滤的话就是换勤快一点。现在就是把配件换上就 OK 了，基本上没啥大问题了。我跑盘龙古道的时候，那个上坡一档轰轰的叫，我都怕，我都怀疑它会不会拉缸，吓死我了。这个链条，范哥，你帮我看下那个链条松不松啊？我怎么老感觉链条松啊 ？OK， 没问题，交给我。好。我看厂家寄的啥东西，空滤哈，还有啥？空滤、机滤、手把开关、传感器、套索，这都换上。挡杆啊，挡杆对变形了。这个挡杆换不换应该问题不大吧？你说呢？换不换？有就换嘛。那就换。对嘛。那是掰过来的，用阴茎掰的。哦。对，太阳底下暴晒几个小时，暴晒2天，基本上就没啥问题了。这要是在内地龟这些线路就完蛋了，我感觉。你看，都1个礼拜了，里面还有泥。现在换挡杆，挡杆是严重变形了。这个是空滤哈。空滤啊。空滤。这绝对 VIP 待遇，每一次来都是2、3个师傅弄车。回答一个大家特别关心的问题，最近很多朋友私信我也好，然后后台那个评论下方问我也好，很多人都问小熊，你这个车修过来花了多少钱，总共怎么样？现在可以告诉你们，我这个车从拉到范哥这里来，到现在换配件全部弄好，到底花了多少钱？这个是范哥友情赞助的，1分钱没有花，范哥免费给我修的。来，范哥打个招呼。本人老范，欢迎大家喀什老范机车打卡。对，范哥人真的很好，特别热心，不但帮我修车，还管我吃管我喝，所以大家完全可以来他这儿打卡，混吃混喝，蹭吃蹭喝。这里面装的是3瓶范哥给的3瓶雷神机油啊，然后才跑了1000多公里就把它放出来。没办法，因为里面进水了，必须得放。这个车我短途1000公里左右倒是跑过，没啥大问题，基本上没问题。但是后面我要跑长途，都是上万的，就是尽量给它能换掉，全部换掉吧。这样的话，我自己骑起来心里也安全一点，有安全感一点。刚开始来的时候锁子是塞不进去的。我跑出去跑了1000多公里，震一下，现在还能塞进去，就是偶尔不灵。然后这个开关是不灵的，喇叭有时候响，有时候不响。保护你的油箱。对呀，省了以防止别人偷油，这样他就没人敢偷我的油了。他随身带了两件宝物，第一件宝物就是趴在油箱上怕别人偷油的猪渣。第二个就是小熊。熊大趴在尾箱上，不要靠近我，双头枪不要来，机枪双保。很多人都说这个车怎么样，这不行那不行。我想说，国产车质量真的很好。这个车从泥石里拉出来，只是简单的吹干净、洗干净，换了个机油机滤，然后我就骑着它去了盘龙古道，绕了一圈1000多公里回来，现在才开始换配件。国产车真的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差。现在开始换锁了，因为我这个车头的这个锁啊，然后全部是泥沙，这里面全是泥沙，然后已经不灵了。它要换的话，换一整套，把这个锁换掉，然后把油箱的锁也换掉，这样的话它才是配套的，不然就不配套。这样我就不用带2把钥匙了。这个油箱锁好换吗？好换。好换啊。不好换也得换。然后配套的锁全部要换掉。还有就是这个有个感应灯，这边那个感应灯，因为这个车是感应大灯，它自动感应电感，有一个电感器，所以那个地方也要换。哦，刚才那个传感器就是这个是吧？它就跟那个小轿车的大灯一样，它是传感器自动的，换掉基本上就没啥了。挡杆已经换好了，挡杆换的新的，挡杆已经换的新的，已经 OK 了。
总算折腾完了，折腾了那么多天。车把卸了，这是车把卸了，装那个钥匙是吧？对。这个是摩托咖前2天寄过来的新款的行车记录仪，然后等一下把这个新款的给装上去，旧款的已经拆下来了。换配件的同时，顺便把这个行车记录仪装一下。范哥亲自上阵给我修车，然后差不多该换的配件换完了，然后这个手把是换的新的，现在就是行车记录仪帮我装上，等一下再看看火花塞。这个锁好用吗？现在新的必须好用。好，我现在操作一下，跟你以前放的那个。你看这么多天了，里面还有很多泥沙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多天了，还有好多泥沙，哈哈，而且螺丝都生锈了，我的娘哎！范哥，我这个车弄好之后可以洗车了吗？可以洗。可以洗了，可以洗就行，因为这太脏了。谢谢。这是厂家寄过来的机油机滤，然后这些东西，然后旧的给它换下来。这个是锁头，这个是油箱盖上的这个锁，然后它是一整套全部换掉。你看这个都全是泥沙，洗不干净了，很难弄。然后机滤也换掉了，空滤也换掉了。车子现在已经该换的配件换完了。然后现在是范哥试车，骑了一圈感觉咋样，范哥？还是有发动机进水了，还是有影响。有点影响是吧？声音不对吗？现在听这个声音，一点杂音都没有，一点杂音都没有。有没有区别？现在没有声音。有异响了，看到没有？对，有异响，就是有一些异响。那这种咋弄？不用管它。不管它，它只要不拉缸不就没事了吗？只要不拉缸是不是就没事？只要不拉缸，只要离合器片不烧掉就没事。就是异响会日积月累的会不停的增大。那到后面就只能换发动机了。你这样跑的话不会。不会是吧？有多大？只是有一点点。就是有一些异响。对。明白。就这么着吧，别的也没辙了。到目前为止，截止摩托车被泥石流掩埋，修车换配件这个事情就告一段落了。非常感谢范哥对我的友情赞助，然后这一次的话修车基本上就是没有花钱了，就没有花钱。非常感谢新疆的朋友，非常感谢新疆热情的朋友。